one for relationships. I let love sail away. Always been the first one calling it quits. Cowboys never stay. Oh, this rambling and wandering is all that I know. But you make me feel right at home. You gave this lonely life some meaning. Got this non-believer believing. Oh, when my blindfolded heart is in the darkest of dark, and my soul is searching. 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主妇爱跳舞，我是雪老师。今天很开心要跟大家分享一首非常优美的华尔兹舞曲，它的前奏是重音下4个6拍，本舞有12个6拍，它只转2个方位。我们现在就来做舞单拍示范分解。第一小节。左脚向右斜前做大华尔兹步，右脚左斜前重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第二小节，左脚前交叉踏，右脚前画弧2拍，2、2、3。好，继续画弧做交叉，然后要右转3点钟方向，最后向右斜前踏，4、5、6。第三小节，左脚前踏，右脚收抬，3、2、3，右脚做退华尔兹步，4、5、6。第四小节，我们要面3点钟方向，左脚前踏，右脚前画弧2拍，4、2、3。好，右脚继续画弧做前交叉步，4、5、6。第五小节。左转回12点钟方向，左脚前踏，右脚侧点停1拍，5、2、3，停拍。好，接下来我要右转180度，然后右脚做画弧转华尔兹步，4、5、6。
第6小节重复第5小节动作，再做一次。6、2、3、4、5、6。第7小节左脚做进华尔兹步，7、2、3。接下来右脚要退转180度的转华尔兹步，5、4、5、6。第8小节左脚再做进华尔兹步，8、2、3。右脚退华尔兹步，4、5、6。第9小节左脚向右斜前踏，然后回重心侧踏，9、2、3。右脚重复4、5、6。第10小节左脚做右侧的前交叉步，10、2、3。右脚侧踏，左脚滑收，4、5、6。第11小节左转90度，左脚做进华尔兹步，11、2、3。好，接下来我要左转180度，右脚做退华尔兹步，4、5、6。12小节我要左转90度，左脚侧踏，右脚滑收，12、2、3。好，接下来右脚要右侧360度3步转，4、5、6。以上就是我们12个6拍的5步分解。那我们接下来要把两方位的舞序做串联哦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2、2、3、4、5、6，3、2、3、4、5、6，4、2、3、4、5、6，5、2、3、4、5、6，6、2、3、4、5、6，7、2、3、4、5、6，8、2、3、4、5、6，9、2、3、4、5、6，12、3、4、5、6，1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2、2、3、4、5、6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2、2、3、4、5、6，3、2、3、4、5、6，4、2、3、4、5、6，5、2、3、4、5、6，6、2、3、4、5、6，7、2、3、4、5、6，8、2、3、4、5、6，9、2、3、4、5、6，12、3、4、5、6，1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2、2、3、4、5、6，然后又重新开始。以上就是我们两方位舞序的串联。那一般我们的华尔兹都是1小节3拍数，那因为这个华尔兹舞步它一共有24个3拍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改成6拍数，所以就变成12个6拍哦。好，它是很优美的华尔兹舞步哦，所以希望大家会喜欢哦。